的朋友问我，怎么突然开始画水彩了？我说这是墨谷呀，属于国画的分科。南北朝张森尧时期出现墨谷，北宋徐崇嗣开创墨谷画。他瞪圆了眼睛看着我说：“墨谷是什么东西？嗯，这不就是水彩吗？”哎，这到底是国画还是水彩？我只好羞羞的画完。 溜了溜了。青溪残垣夜断，古道马蹄乱，肉身道声望君。越过了一座山，越过了一道弯，辽东白云蓝天蓝，望眼平川大步迈向前。 您身边一定有独处为乐的人，这种人你不主动找他，他从不主动找你；你主动点，他就多聊聊；你不邀请，他就活在自己的世界里，不合群，慢热，高冷，被动。这种情况啊，是他选择独处，不是装。这种人我佩服他，能够独处并享受独处的人，内心注定是强大的。
抖音